这个空调大行其道，直接导致我们中寒的几率陡然上升。你会发现现在感冒、发烧、流感这种的太多了。我看你至少50%都得中招吧？每次流行的时候挨个一家老小挨个中招。2个原因，免疫力太差了，就是身体素质太差，是吧？咱们讲阳气不足，气血不足。第二个是吧？风一定要自然风。那自然风有什么特点呢？它吹过来的时候自然风的特点虽然也凉快，它跟周围的空气是相合的，温差不会过大。空调是吧？直吹，它的温差很大，